诶，OK，那好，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来就是讨论答案。那我们先来看我们的 Part One，Part One 一样就是我们看这个图片啊，然后再想到底这个问题有它问的跟上面有什么关系。OK，那我们来看到这一个呢，看起来就像是一个很像招生的广告，他就问说：“If you are interested to develop in art as a hobby, here are some materials you could start with。”所以我们有看到的是这个。叫什么？Dabble in art 什么意思呢？啊，就是说你想要浅浅的尝试这一个艺术，也就是说我想要学艺术，刚刚想要学，你想要尝试一点点。那你不知道说可以用什么的时候，你可以用以下的这些材料，像 acrylic and India inks 亚克力彩的这个，还有印度的一种墨，然后 brushes 是那个刷子，也就是我们所谓的可能毛笔呀、粉刷。Decorative papers 就是彩色纸，gel pens 更像是我们这个圆珠笔。然后如果你去那种文具店看那种比较大件一点，可能你会看到各式各样的颜色。那 pens 油漆，water base pens 也就是这一个水彩，water base wax crayons 也就是 wax crayon 可以叫什么？就是它是蜡笔，可是它是 waxing 的。学艺术的人都会用到，比较跟我们小时候画画用的那可能长得很像，那个外形很像，就材料有点出来的感觉不同。Pencils 有 color pencils，sketchbook 是那个叫什么绘本，然后stencils 哦，这个我就不会，等我一下，stencils 模板。Okay，他说你绝对可以用这些东西拿来做一些实验。So which of the following can most likely be included in the list of material？也就问着说，那以下哪一项更像是可以被列为材料之一的东西？那我们就有看到，第一个是 flat track 跟 spray paint。flat 是面粉嘛，track 是线嘛，spray paint 是那个喷漆。那看起来喷漆更像是跟绘画有关的东西，所以答案是 C。那我们来看第二题。第二题呢？哦，这个是一封信，So I'm glad you managed to secure an interview。所以他讲到的是，诶，原来你就是去到你喜欢的大学，参加了一场面试。不好意思，You managed to prepare yourself to ace this and get into the next phase。你要好好的准备自己，让 ace this 是什么？你要在这一场面试中很好的表现，就是很出色的表现。So get into the next phase，就是面试过后可能还有下一关，那你绝对要进入下一关。I know you are eloquent and speaking, but if you're too nervous, then that will not help. 我知道你很会说话，eloquent 就是说你很能讲啊，很雄雄辩，就是很能说话，好像我们一般上会用在律师的身上。OK，就想说哇，律师很 eloquent speaking。So if you are too nervous，你太紧张的话，那绝对帮不上忙。So you may want some tips on what to do before an interview。你需要一些面试前需要用到的一些小贴士。Do check up some sites on the internet. Having an early night before might help. Whatever you do, not rush through and keep your answer brief。所以他这边呢讲到的是第一个，就是你一定要上网，就是找一些网站给你一些 tips。像我面试的话呢，网上会告诉你说你什么话可以说，什么不能说。然后再也是说，服装上面呢要怎么得体，再来就是绝对要早睡，不要太晚睡觉，可以有一个好的精神很重要。再来就是 whatever you do，这个就想说你做什么的你都不要急，就是可能你想做这件事，你不要急着说，好像感觉很匆忙，你要淡定一些。然后呢，说的话呢也尽量，你的打点尽量是简短，然后 add a bit of humor to lighten the mood。最后呢是最好的就是你有保留一点点小小的幽默感，让整个气氛不要太僵。那 good luck and call me once you are done。所以 Angus 就祝他好运，然后考完就是面试完了，记得要跟他说，说哪一项呢是正确的？第一个是 Tina has a tendency to talk too fast and say too much。说他就看到他讲说 keep your answer brief and do not rush，再提醒他，你怎么会提醒他这一点呢？绝对是你有这样子的问题，所以 Angus 才会提醒他。第二个 B 是 Angus is trying to undermine Tina's confidence，就是他尽量。好像要压他的锐气，叫他不要那么骄傲。可是整篇当中好像没有说到这一点，所以 B 是错的。C Tina is a very confident girl who knows what to do during an interview。
那如果他是这么自信，这么知道自己要做什么的话呢？Agnes 也不会提醒 Tina 嘛。所以正确答案是二 A。第三题的答案是 A，他说的是 "It is about reading and how it expand your knowledge"。那我们来看看到底是不是讲了这个呢？那整个呢叫 "open a book"，整个 poem 讲的是开书，然后在书里面你可以找到的东西，你可以成为怎样你想怎样成为的人，你可以分享你想要就一些美好的字，然后我跟你分享，你读给我分，所以他讲的是跟读书有关系。那我们看第四题。第四个呢，讲的是 wash your hands often。如果我说的太快，你们可以在那个 chat box 里面，就是 knock knock 我，叫我不要这么快啊。So wash your hands often is essential to do so because your hands are used to handle most things in your daily life。这个呢，讲的是勤洗手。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手呢，经常呢接触很多事情，我们做什么都要靠我们的手。比如说讲电话，你要用手去 hold 着那个电话。那如果你要打开门，你要什么，你都要扶着，你都是用手去做。那所以手接触的东西肯定会比身体的其他部分更多。Dirty hands are where bacterial microbes thrive on and can easily be transferred from one surface to another。那肮脏的手呢，就是那个细菌呢，它生存的地方，然后它也很容易就从一个地方转移到第一个地方。比如说你在 A 的你在桌子，你摸过了这支笔，那这支笔上面的这些细菌呢、病毒呢，就已经其实去到了你的手上。之后我再用这个手呢拿食物吃，那我就再一次把细菌和病毒冲去到了食物的表面，然后在我放进嘴巴的时候，它又进到了我的嘴巴。所以手就是传播这个细菌病毒的一个很方便的这个载体。Practice good hygiene and know how to wash your hands properly。那我们需要有一个良好的卫生习惯，然后如何正确的洗手？Use soap and follow the right steps of washing your hands。那你一定要用的是这个肥皂，还有要根据正确的步骤来洗手。Wipe your hands clean after a wash and change your hand towels often。就洗手以后呢，你一定要手抹干净，然后呢，那个抹手的毛巾呢也要经常的更换。Remember that those towels carry germs as well, since they are damp and used often。那个抹手的那个毛巾呢，那它其实也上面也带有很多细菌，所以你也经常去抹它嘛，然后它也是潮湿。那潮湿呢，其实是细菌滋生的一个很好的生长条件。然后加上我们很多手去摸过它，它上面一定带有很多种细菌。Change them daily and wash them in hot soapy water。经常更换它呢，daily 啊是每一天的意思。然后也一定要用热的，然后有肥皂的水去洗它。以下哪一个是正确的？所以它讲的是第一个，rinsing your hands is sufficient most time。他说用水冲够吗？不，他上面有提到用肥皂。B 是 we should practice keeping our hands clean and dry。这个我讲了，因为洗干净还有要抹干，所以答案是 boy。C 呢是 easier to transfer bacterial microbes when your hands are clean。干净的时候还跟肮脏比，当然是肮脏更容易，所以答案是错的。来看第五题，food or eating like malt preserves is the voyage of discovery。那食物或者是吃东西呢，是一个探索的一个旅程。We start as children before our taste but have even developed and which in many cases are bombarded with sweetness。在我们小的时候呢，在我们的这个味蕾还没有被完全开发以前，很多情况呢，我们都是被这个甜味给轰炸。For many, this stays with us all our life。While others are introduced to savory taste, and this is the start of a great adventure。那很多的时候呢，我们这辈子都会吃甜的东西，但有一些人呢，在这个过程中呢，他们也被介绍了这个savory，也就是咸咸的鲜味。OK，它不可以完全是咸，还有带有那种鲜味。所以他说，这就是一个大冒险的开始。We will not expect children to enjoy the tastes of chilies or olives。These sophisticated tastes must be acquired, and it starts with cooking。那我们不能要求我们，不能期待我们的小朋友很小的时候就开始欣赏辣椒或者是橄榄的味道，然后这种很高的、很高品味、很精致的味道呢，它是需要后天栽培，而且是需要从
做饭跟煮得过的食物开始。那我们小的时候很常都是吃一些薄薄的食物，都是那种水果的 puree 啊，或者是一些蔬菜的 puree，它可能淡淡无味。后来呢，为了要把我们哄得乖一点呢，会给我们吃糖果、吃巧克力，这是甜味。再来呢，开始当我们可以跟大人们在同桌吃饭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吃到有咸味。那辣椒呢，一般父母都不会这么小就给朋友这么刺激性的味道，他可能会等到你稍大一点点，你可以跟父母出到外面去吃什么茶餐室的时候，你看父母老是沾那个辣椒，你才会开始学吃辣椒。那他就讲说，这个是suggested 我们的味，我们食物从食物得到这个味觉呢，是 will develop as we grow up，我们在长大的过程中会经历着很多的味道，所以答案是 A。第六题是这一个Fish Diary 的部分，然后他就跟你讲到整本 Fish Diary 是记录着什么，所以其实这本 Fish Diary 代表什么呢？他这边讲到 50 types in here，然后有 fabulous 的 pictures，所以正确的答案是 content information and pictures of all the fish Jack has had in his aquarium。然后再来呢，看到第七题呢，讲到的是这一个online classes，所以他这边讲到的是一个。什么关于你没有电话号码，你可以打电话来跟我们的客服聊天呐、啊。还有跟你讲到说是给每一个想要学英文的人，所以正确的答案是 C，Anyone can learn the language at any time convenient to them。这边有讲到说 choose your time and frequency。第八题呢，一看就知道这是一个 omelette 的 recipe，不只有材料，还有它的步骤。那看起来呢，不好意思。看起来呢，像是印度呢，中餐还是西餐呢？那我们看看呢，它的整个做法呢，更像是西式，因为我们看到了，它有用到 saute 这个字，saute 也就是说我们快炒，就是爆炒，就是你不是让它慢慢的滚，就是火大了、油热了，就炒两下呢就拿起来。然后呢，omelette 呢本来就是一个比较西式的西式的蛋的料理。第八题是 C。那我们来看到这个是 nasty trick，什么是 nasty？nasty 是比较可恶的意思，trick 是有点骗人的意思。Lydia was feeling，这个我要两个一起，等我一下，我要让它 side by side。So Lydia was feeling bored too，哇，很小个，不好意思，我看不。太小个了，不能那么大吗？OK，不好意思，那我们只能这样看啊。So Lydia was feeling bored while staying at her grandmother's house during the school holidays。那 Lydia 在她的外婆家那里待得很无聊。那有一天呢，外婆就把她带到了去这个 shopping，不，所以她的妈妈把外婆带去 shopping，所以 Lydia 就自己一个人在家。So Lydia had the house to herself，就是自己一个人在家的意思。那与其让他的时间流逝，他要善用它，所以我们用 well。然后 she's 所以不是他如与其善用他的时间，他用来 rummaging through her grandmother's storeroom。上个礼拜我们就有教的这个 rummaging 就是搜的意思，就是他把整个外婆的这个储藏室给翻了一遍。Suddenly 呢，他找到了这个 old middle-sized wooden trunk 是一个wooden trunk 是一个木桶的意思。OK，she span suddenly 这个 caught her eye 就是说吸引了她的注意力。So inside she found two scary masks among some old costumes。在里面呢，她看到两个很可怕，就在一堆怎么旧的这个服饰啊，然后假发里面，她找到一个很可怕、很可怕的面具。Lydia took them out to have a look。她拿出来看了一眼。这是什么？So being bored and idle, a naughty idea, begin to form in her mind。就是说，因为很无聊也很无趣嘛，就有一个比较顽皮的想法呢，就在他的脑中呢滋生了。Lydia quickly put a mask and a wig on。她就赶快的戴上了这个面具跟这个假发。Then she stood in front of The mirror，她站在这个镜子的前面，She look hideous，她看起来就是很不像自己了，就是看起来就把她真实的身份给隐藏了。
When she heard her mother and grandmother at the front door, she, 十三提示 quickly went downstairs and hid behind the door. 当她听到她的妈妈跟外婆呢已经在那个大门的时候呢，她就赶快呢跑到那个楼下，然后藏在门的后面。As the two ladies walked in, Lydia gave a deafening shout and jumped in front of them. 就当她看到那两个走进来的时候呢，她就赶快跳出来。然后，喊了一下，哇，给你 deafening 是震耳欲聋，就是我喊得很大声，到你的那个声音弄到你耳聋啊，叫 deafening。因为我们耳聋是 deaf, deaf。So her grandmother screamed and fell to the floor in fright. Fright 是惊恐、吓到的意思。所以他们妈妈妈的那个 grandmother 外婆呢，就哇喊了一声，然后就掉在地上了，就会被吓到。Shot Lydia's mother。So rush 就是冲过去的意思。So little mother rushed to see if grandmother was all right. So 在吓到的之余呢，就 Lydia 的妈妈呢，赶快呢就跑去看外婆，还好不好？Lydia was in panic. Lydia 就完全就是 panic，就是好像我很恐，我很害怕，就很紧张，就是我不懂怎么办。So she did not want any harm to come to grandmother due to a practical job. 就她不想要，就是因为她这个很无聊的这个玩笑，就是导致他外婆受伤或什么。给十七提示，fortunately 就是幸运的事幸运的是呢，他的外婆呢并没有严重的受伤，但是他的确被吓到了。Both Lydia and her mother helped her to lie down on the sofa so that she could recover。Lydia 和她妈妈就帮助外婆呢躺在沙发上，好让她可以痊愈。那 Lydia 呢之后呢还被她妈妈训了一顿，scolding 是被训了一顿。Lydia ended daily 的这一句是吧？是 apologize 是道歉。她赶快跟因为 dolor 就是没有经过大脑想，就是很没有用脑想过的，没有想过，没有过脑子的一个行为，跟她的外婆道歉。然后她最后也就是 learn her lesson，她也学到了一个教训。然后以后呢，她做这些就什么 tricks 以前，就是她会。多思考一下。那这边我有几个字想要提醒大家，所以在这边呢，creek 要提醒大家，creek 是那个木板箱。这个木板箱是那种，你懂那种？如果你跟妈妈去过水果市场，你买水果的时候，你看那个苹果，很多时候他们可能会放在那种木板箱，它是这样一块木、一块木、一块木这样，这个就叫 creek。然后第二个提醒大家比较特别的字呢，是这一个还有注意到的是这个。Triumphantly，我找了一下，它的意思是得意洋洋，就是说你干了一件事情，然后好像说你捉弄人家，然后人家被吓到以后，你就叫一种很骄傲自己做了一件事情的时候，你就可以用到 triumphantly 这个字。然后 remorseful 呢是非常懊恼的，然后 sorrowful 是很可怜的意思。OK，那我们来看到第三题，Part Three。那这整篇呢，故事呢，其实是在提呢，这一个热浪的岛上面呢，它的这一个海边呢，会有这个母的海龟会来产蛋，然后它整个故事呢，围绕在这个 Aziz Mustafa 的这个人的身上讲故事。他是一个 Ranger，所以我以前有去过 Terengganu 这个放海龟呢，我们也是会跟这个 Ranger 合作。所以他的故事讲这个 Ranger 呢，来再介绍一个，这叫 Conservationist。做 conservation 呢，也是保护环境的这一批人，他们可能是那种什么动保人士啊，或者是保护那种植物的，我们也叫他 conservationist。那这个 ranger 呢，他的工作就是每天他就会在那个海龟上岸的那个时间，他们海龟上是晚上，他们就在旁边看海龟到底在哪个地方产卵，然后他就注意到那个地方，他会 mark 住那个点。等到母海龟走了以后呢，他会赶快的把这些。海龟蛋呢，给挖出来，移到一个更安全的地方去。因为如果比较靠海的地方，可能会有没有围起来的地方呢，可能会有那个这边有提到的叫做 monitor lizards，是一种蜥蜴，它会把它不是叫蜥蜴，对，是那种蜥蜴或者是那种什么四脚蛇等，他们会去把它刨起来，不是四脚蛇，sorry，长得很像四脚，就是蜥蜴啦，它就会去挖这个海龟蛋起来吃。那除了蜥蜴以外，其实还有其他的动物也是会把它挖起来吃，所以我们要把它从这个捕猎手中保护它呢，怎么样办？我们就把它，或者是被那种外来的人，就是说
偷偷的人，就是有些人偷了拿去卖，他就把它移到一个有围栏的地方，因为就是他们有自己的这个保护的地方，他就把它给围起来。然后呢，他们就会在里面，他就标记这个是哪一只海龟产的，产了多少粒，什么时候产的，他们要去算那个时期。然后等到那个算得出来那个海龟差不多要出来的时候呢，他们就会把上面的沙挖松一点，让那个海龟更容易的出来。有些情况呢，海龟可能在里面太深，海龟没有力，它可能爬到一个地方的时候，它就累了，它可能就没有力气再爬出来回到海，所以他们就会把那个上面的沙给刨松。那这些小海龟呢，就这样子慢慢慢慢的爬爬爬爬爬爬爬到那个岸区，他们会模拟的整个过程，甚至是有些小海龟可能累了，他们用借助力量，我们都会戴手套把它移到更靠海，可能剩下30米的地方让它跑回去，因为它一你不能完全直接把它放回海里面，你一定要给它走过这段路，因为它要有记忆，母的海龟还会回来它出生的地方产卵。那这整个故事讲的就是这一个 Ranger 的 story，然后他也会告诉你为什么这个 Ranger 他怎样是从以前是偷这个海龟蛋去卖的，然后最后怎么变成一个 Ranger。所以这个偷海龟蛋，我也是这边有个字叫做 Turtle Egg Poacher，这个就是偷海龟蛋的人，他们就会把它收集起来，然后拿去卖。海龟蛋的营养价值其实是非常高，而且它比鸡蛋还大粒，所以你营养价值高，然后再来它其实也没有很贵。我有问过那个，他以前也曾经是 Ranger，我之前问他，其实不曾经是 Ranger，他曾经也是有买过海龟蛋来吃的人，就他的爸爸妈妈有买过给他吃。他说一颗海龟蛋才50 cent，可是你买一颗就大颗，就可以跟全家人分了，其实算起来没有很贵。他的然后在他们当地当没有钱买更什么肉啊、鸡啊、鱼啊来吃的时候，海龟蛋是最有营养的东西。那他们就会买这个海龟蛋，所以因为有这个市场，就会有人去偷。然后到后来他，因为他看到他的爸爸妈妈这样子做了以后，可是他的时候他就觉得发现，以前我小时候常常看到有海龟会来，为什么现在越来越少？他觉得他要成为这个保育的人，然后他就觉得这也会带动他们当地的这一个旅游业，然后最后呢，他就成为了一个 Ranger。然后他这边还有后面有提到的是，后来阿基神他有跟这个 University of Malaysia Terengganu UMT 合作，来保护这个海龟。所以他其实呢，做这个 Ranger 是有薪水赚的，每个月呢能赚美金400块。啊，说多不多，说少也不能说太少了，毕竟是也是一笔收入。然后他们就以这个为他们的一个维生工具。那这一个大学的这个 professor 呢，叫 Mohammad Uzai Rasli 呢，就讲到说，这也是给当地的人用照顾海龟蛋的方式来赚钱的，也是一种方法来保护我们这一个海龟的未来。然后后面呢，就讲到一些关于这个海龟偷蛋的这个合法事情，不合法的事情啊，然后就讲了一些故事，然后大概是怎样，全部都有讲啦。那我们看第19题的答案，19呢是第一题为什么会晚上回来这个海边，因为他们来产卵，所以答案是 A。第二段呢是为什么阿静说这个海龟跟蛋是马来西亚的国宝，是因为他觉得要保让我们的下一代也可以看到海龟，所以是 C。然后21呢是为什么这个没有 conservationist 他们是怎样保护这个海龟蛋？说他们是成功的让像阿基这种以前是偷海龟蛋的人改变他们的想法，成为了 ranger 一起来保护这个海龟蛋。然后在第四段呢，为你的 religious 吃这个海龟蛋，因为他们的食物有限，所以就要用吃海龟蛋来补充营养。答案是 C。23呢，为什么阿基突然间停止偷蛋？是因为他认为 villagers could sustain，sustain 就是维持他们的这个生计。如果海龟蛋被保护了以后，第一是他们可以保护海龟蛋来赚钱，第二也是刺激这个旅游业，会有很多这个游客来看海龟。24呢，除了人类，还有什么动物吃海龟蛋？Monitor lizards。OK，25呢？根据这个 Mohammad Uzair Rasli，什么方法是最好的方法来保护海龟？答案是25，冬季，就是让那里的村民啊也有办法用保护海龟来赚钱。So 26，What was the purpose of this article？就是整个过程想说，保护海龟跟它海龟蛋所付出的一些努力，所以答案是 donkey。那我们来看到第四讲的是 a memorable trip，他讲的是说，考完试了以后呢，情绪有点低落，可是爸爸呢，他在另外一个州呢找到有到一份工作，所以在今年年尾呢，全家都要搬过去。
他很喜欢我这现任现在这个学校，然后也这边有很棒的朋友，很棒的老师。其中一个好的朋友呢叫 Jenna，知道他最近心情不好，因为要搬家的事情，所以呢他就提议呢要去这个 Chinta Waterfalls 呢，来一个野餐 picnic。So 27呢是 C，C 讲的是呢，他们上一次去这个瀑布呢已经是1年前了，那之后呢他们就。Sorry，那这个想法呢，其实让他跟他的朋友都很开心。所以 Janet 呢，就跟sorry Janet 呢，跟这个女生呢，还有亚迪库玛丽苏林呢，就一起去了，在星期六呢就一起去了这个野餐。现在 Waterfall 呢，差不多是坐巴士呢，从他们家里出发呢要半个小时。星期六的时候呢，他们先在这个镇里的这个巴士站相约。然后就一起出发，然后最后他们就登上了一起去这个 waterfall 的路程。然后呢，他们最后是在8点半的时候呢到达这一个瀑布。到达瀑布了以后呢，他说：“哇，这个瀑布这里的风景呢，是真的跟当时来的时候记忆中的是一模一样，breathtaking 是非常漂亮的意思。然后这里的鸟也在叫啊，这个 waterfall 的声音啊也非常的让你的心灵很宁静，很 peaceful。那他们就先把那个野餐布给铺起来呢，然后他开始就把所有东西都拿出来放在那个野餐布上面。之后呢，他们就换成这个泳装，然后就很兴奋地跳进了水里面，水非常的清凉，非常的爽。那差不多在中午的时候，感觉肚子饿了呢，他们就开始吃了他们带来的野餐食物。然后一呢是他带就是作者本人他带了这个炒面，而 Jenna 带了是饺子，那亚弟带的呢是这个chicken rendang 鸡，库玛丽带的呢是这一个杯子蛋糕，而苏林带的是布丁跟橙汁，他们呢吃吃喝喝呢很开心。午餐以后呢，他们休息了片刻了以后呢，有一些人还甚至不小心就打了瞌睡，之后呢把垃圾给收拾好放进了垃圾袋呢，他们就开始探索这个森林。之后呢，他们也发现那里有很多很有趣的植物跟这个昆虫。他们太忙着探索呢，甚至都没有注意到已经天黑了。那之后呢，他们就亚弟就提醒他们说：“哎，我们最好是赶快回家了。”然后他们就把这个垃圾呢在那个巴士上呢丢掉了以后呢，他们就坐巴士回家了。他绝对不会忘记这一个很棒的外出是，因为他是其中一个最棒的。虽然他在新的学校也交了一些新朋友，可是他永远都会珍惜那些跟旧朋友的友谊，还有那个美好的野餐时光。OK，那我们多占用你们一点时间，我们来看看这一个最后的排舞啊。这个讲的是一个非常有音乐天分才华的李氏家族，有 Sandra Lee，有 Tony Lee，有 Jack Lee，有 Maurice Lee，有 Maureen Lee，有 Audrey Lee。那我们要 link 回去。给、okay, 这个33是问说他是 trained to be opera singer in the future，所以他就要学歌剧。答案是 F，因为在这里他说这个 baby 呢，他是 soprano，soprano 是女高音，那个叫 soprano。然后呢，这个讲是他是一个 twin，然后他也非常的 musical。那我们来看看，OK，正确答案是这个 donkey。那我们来看看 Maurice，你看到吗？为什么我们知道他们是 twins？首先他们两个都同年，然后他就有讲是 twins。然后呢，他非常的有才华，他可以玩很多个乐器。而这为什么不是 Maureen 呢？因为 Maureen 是在这个 Youth Orchestra，就是说他也是，不好意思，他是Orchestra 这个交响乐的地方。然后所以 Maureen 他可以玩乐器，所以他是 musical 的地方部分。然后35是他有非常强的责任对于他的父母。答案是 boy，为什么？我们来看看，因为 Tony 你讲的是呢，他是这个李氏家族的一家之主，然后他呢，这个什么 came home to be a dutiful son to them，他说他也会回家呢，他就是本来是在国外的嘛，那他现在最后为什么会回到这个国家呢？是因为还要回家当一个孝顺的儿子，有责任去服侍他的这个家人，OK，所以他是。boy 咯，第36 teaching 呢是 is what she does 呢，就是他现在是教音乐的人。OK，教音乐的人，我们看到他讲说，
这边好像就讲到一个 piano teacher 他在讲音乐，所以答案是 Alessandra Lee。那这个只能填一个字嘛？我们来看看 ，The member of this family all play various instruments。Instrument 是乐器的意思，所以这个家里的人，大部分的人都会玩乐器。Most of the children have performed in concerts，是演唱会或演奏会，然后也参加比赛 competitions。Audrey Lee 呢，她有一个 potential 是潜力成为一个有名的 singer，因为她是 soprano 嘛，所以是 singer。Jack Lee 呢，他是一个很优秀的鼓手，说、so,。讲到 genius 就是他是一个天才，OK？所以讲到这里呢，我们大部分都讨论完了，有问题吗？有人没有跟上吗？OK，你明白今天教的东西，也跟上人去给个赞，有赞吗？棒棒的！那不好意思，多占用了你们一点时间，那我们今天课就上到这里，拜拜。哦，记得 upload 你们的答案到那个 classroom 去。